欢迎来到早晚听书，与书同行，智慧相伴。今天为你介绍的是戴尔·卡耐基的代表作《人性的弱点》。这本书自1936年首次出版以来，被翻译成几乎所有主要语言，总销量超过 1.5 亿册，被誉为人类出版史上的奇迹。仅市面上的中文译本就有10多个版本。以我们这次解读参考的果麦2014年版为例，截至2022年11月，仅此一个版本就已经印刷了58次。然而，也有不少批评声音指出，人性的弱点似乎并没有提出什么深刻的观点。那么，问题来了，一本80多年前出版的书，为什么至今长盛不衰？这本书对今天的我们有什么意义呢？人性的弱点，这是中文书名，英文原名直译过来其实是如何赢得友谊及影响他人。如今，我们能轻易买到各种讲自我管理和人际沟通的书，有偏理论的，讲实操的，有从心理学角度介绍的，也有从社会学方向探讨的。但无论偏重什么，当代的自我管理和人际沟通课题正是由戴尔·卡耐基正式确立的。要知道，卡耐基出生的时间相当于清朝光绪年间，他在100年前写的文章就搭建起了自我管理和人际沟通课题的四梁八柱。后来人们对成长与沟通的讨论始终无法脱离卡耐基打下的基础。有关成长和沟通的理论方法我们听得太多了，哪些内容最能经得起时间的考验呢？人性的弱点正是我们要回归的原点。有句话是这么说的，读一本好书就是在跟一个有趣的灵魂对话。人性的弱点还是一扇打开卡耐基思想世界的大门。卡耐基常被定位为美国著名演讲家和作家，但一个更贴切的描述是，卡耐基是一位深谙人性的人，人性才是他一生关注的课题。他的研究不仅停留在纸面上，而是把心理学、社会学知识与实用的为人处事、表达沟通实践紧密结合。今天的成人教育终身学习很热门，其实早在20世纪20年代，卡耐基就成立了成人教育机构，直到今天，世界各地依然可以看到卡耐基学院。因此，卡耐基还是美国现代成人教育之父。借着他的著作，我们可以更多地了解卡耐基的思想和故事。下面我们正式走进这本《人性的弱点》。第一部分，书是主角。我们用这本社交经典来正本清源，找出那些经得起时间考验的社交原则是什么。第二部分，人是主角。我们从卡耐基的身世出发，思考为什么人性的弱点经久不衰。第三部分，思想是主角。我们会从人性的弱点引申到卡耐基的其他著作，看看他贯穿始终的理念和方法是什么。另外，卡耐基还是一位金句达人。最后，我们会为你附上人性的弱点传播度最广的一些名句，打动你的句子，你可以记在笔记本上。首先，让我们打开这本《人性的弱点》，如何赢得友谊及影响他人。这本书共分为6章，包含卡耐基30多篇文章，听起来有点松散，但阅读后你会发现，这本书有一条清晰的脉络。我们会看到一个人从掌握最基础的人际交往技巧，到如何获得他人好感，再到如何影响他人、领导他人与改变他人的全过程。这个过程的前后2段，正对应书名中的如何赢得友谊和如何影响他人。我们先看如何赢得友谊。赢得友谊，你仔细揣摩这个表述，它其实暗含了一个意思，你需要主动争取。就像那句话，出来玩什么最重要？答案是出来，你得主动。由于这个暗示，很多人为了赢得友谊，会充分调动自己积极的一面。但100多年前，卡耐基就已经发现这种方式并不好。请你思考一个问题，在日常沟通中，哪个字的使用频率最高？纽约电话公司做过一项调查，在日常电话沟通中使用频率最高的字是我。他们调查的500通电话里，这个字被使用了3900次，每个人都在不停地说我。这其实是人的天性，尽管我们总强调要站在别人的角度考虑问题，但交往的主动性还是会让我们不自觉地从自我的角度说话做事。比如，为了吸引朋友，我主动来了一段有趣的自我介绍来活跃气氛，主动帮他解决困难来体现自己的价值，主动订一个餐厅来表达友好。我们本希望以此来给别人留下好印象，但结果很可能是卡耐基所说的，变成为了引人注目，
毕生取悦他人的庸碌之辈。卡耐基认为，交到朋友的核心法则是真心实意地关注他人，因为人性中最深层的渴望就是得到别人的重视。但也正因为我们人人都希望被别人重视，而忽视了重视别人，这正是人性的弱点之一。那怎么真心实意地关注他人呢？作为人际交往经典，这本《人性的弱点》不仅提出理念，还给出很多好用的技巧，比如要保持微笑，要记住对方的名字，要建立对他人的兴趣等等。对此你可能觉得习以为常，但别忘了，这是100多年前的人系统提出来的。而且卡耐基不只给方法，他总会通过充满力量和温度的文字，辅之以真实案例。就拿要建立对他人的兴趣这一点来说，每个人都会对欣赏自己的人心生好感。卡耐基讲到一个自己的小习惯，他本人对星座并不感兴趣，但是和别人聊天的时候，他总会问对方是不是相信星座。当然，他的目的并不是打听别人的爱好，而是要把话题转移到对方的生日上。对方告诉他日期后，卡耐基就默默记下来，然后在生日当天给他们发去祝福。试想一下，生日当天，当你收到了一位只有一面之缘的人发来的亲切祝福，你在心里大概率是会给这个人加分的。因此，卡耐基也结交到很多朋友。你看，就是这样一个简单但有心的行为，就可以让我们变得更受欢迎。关注别人的方式多种多样，很多时候为了表达对别人的兴趣，我们会热情洋溢地谈天说地，但在卡耐基看来，最好的关注其实是倾听。在一次由纽约出版商举办的晚宴上，卡耐基认识了一位植物学家。在此之前，卡耐基并没有多少植物学方面的知识储备，没办法跟对方深入交流。不过，等卡耐基告辞回家后，植物学家却极力向宴会主人称赞卡耐基，说他很能给人启发，并且认为卡耐基是自己见过的最有趣、最健谈的人。卡耐基做了什么呢？他只是在专心致志地听对方讲各种植物学话题。你看，倾听其实是一种含蓄却有力量的取悦方式，很少有人能拒绝这种一心一意的关注。与此同时，卡耐基提醒我们，对他人的关注一定要以真诚为前提，只有出于真心才能达到想要的结果，否则只能弄巧成拙。我们在读《人性的弱点》时也会有类似感觉，书中看不到那种抖机灵的表达方式。嘿，你看我这个观点高级吧？你看我这个例子太牛了，是不是让你印象深刻？读卡耐基的文字，就像在听一个朋友聊天，他讲的案例是贴近我们生活的，他讲的原则是简洁清晰的，他介绍的方法是我们普通人都能立刻上手的。我们看到了改变的希望，而不是扑面而来的巨大压力和差距。因此，卡耐基的书尽管看起来很朴素，但实操起来却很好用。这或许就是真诚的魅力吧。刚才聊了如何赢得友谊，卡耐基给出的核心原则是真诚地关注他人。赢得友谊，这只是人际交往的第一步，接下来我们还需要影响他人。这有点像咱们古人讲的，从内圣到外王的过程。修身之后没有完，还需要齐家治国。修身的核心在自己，而齐家治国就是一种需要深度融入人际关系的复杂社会活动了。卡耐基有一句名言，专业知识在一个人成功中的作用只占 15%， 而其余的 85% 则取决于人际关系。卡耐基认为人际关系非常重要，能很大程度影响一个人的事业和生活。我们接着思考，如何影响他人呢？日常生活中常用的手段是说服，或是动之以情，或是晓之以理。卡耐基本人就很擅长演讲，而且他的家乡密苏里当地有句口头禅叫证明给我看。在这个环境下长大的卡耐基也习惯于发挥口才优势来影响别人，但结果往往是引发了争论，最终双方即使没有争得面红耳赤，也至少各自保留意见，不欢而散。饱受教训的卡耐基得出结论，只要争论就永无赢家。说服并不是影响他人的好办法，更好的办法是什么呢？卡耐基很喜欢这样一句话，行为根植于人类的根本欲望，无论在商界、政界还是家庭或学校，说服别人的首要途径是引发对方的强烈欲求。书中介绍了美国钢铁大王安德鲁·卡内基的一个案例。他有2个侄子在耶鲁大学念书，他们总借口念书太忙，
不仅从不主动给家里写信，甚至对母亲的来信也置之不理。他们的母亲为此十分伤心失落。安德鲁·卡内基得知后，以$100为赌注，说他有办法让2个侄子回信，而且他绝不会主动提出回信这个要求。有人很好奇，就跟他打赌。于是安德鲁·卡内基给侄子们写了一封信，通篇都是闲扯的废话，只在附言的部分随意提了一句，说他随信附上了$5。然而他寄信的时候故意忘记放钞票。果然，侄子们很快回了信。开头毕恭毕敬地感谢亲爱的安德鲁叔叔的来信，后面的话我不说你也知道。我们经常说领导力。什么是领导力呢？职级高，权力大，资源多就等于领导力强吗？并不是。领导力是影响力的一种，是把人调动起来，一起把工作做好的能力。换句话说，有关领导力的议题，核心不是权力，而是具体的某件事。因此，下次当我们希望影响他人、领导他人之前，请先不要冒失地开口，喋喋不休地讲自己的能力有多强，跟着我一定能做成什么事情。人性是恐惧被束缚与压迫的，我们是希望有自主性和选择权的。所以，影响别人之前，应当先问问自己，怎么才能让他与那件需要做的事情产生关联？怎样让对方自发地去做这件事？但很多时候，对方的立场、处境和你希望他做的事情之间有很长的路径，不是一个暗示、一句启发就能完成的。这时应该如何影响他、激发他呢？书中提到一套方法叫苏格拉底的秘密。方法的精髓用一句话概括，就是从一开始就努力让对方说是，不要给他机会说不。我们还是举个书中的例子，有个叫艾迪的人，他很喜欢弓箭狩猎，但弓箭装备价格不菲。一次艾迪就打电话给一家店，想租一套装备，但电话没聊几句，他竟然花重金购买了装备和配件。当他意识到这个事情，钱已经付完了。事情是怎么发生的呢？艾迪回忆了当时的场景。电话那端的声音彬彬有礼。店员听说艾迪先生想租弓箭，先道歉说出租装备的损耗太高，他们负担不起，因此不再出租了。接着他问艾迪之前是不是租过。艾迪回答，是的，好几年前了。店员便询问当时的价格大概是$25到$30之间吧。艾迪再次回应，是的。店员又问艾迪想不想省钱。艾迪回答，当然是啊。店员接着解释，他们店里正在打折促销，一套弓箭套装只需要$34.95，而且包含所有配件，只比租用多出$4.95。店员还说他不再做租赁生意，也是因为差价太小。艾迪觉得店员说的很有道理吗？最终，艾迪一系列事引导他买了一套弓箭。去商店取货的时候，他甚至又买了些别的东西，并从此成为那家店铺的忠实顾客。我们中国有句谚语，轻旅者行远，卸掉包袱，轻装上阵，人才能走得远，说的就是这个道理。回顾一下，卡耐基讲到了人性的2个弱点，恐惧被忽视以及讨厌被束缚。由于人性中最深层的渴望是得到别人的重视，所以要想获得朋友，我们就应该真心实意地关注别人。由于人性中另一层渴望是不被束缚，希望掌握主动权，所以要想影响他人，我们就应该激发对方的欲望，让他乐于做某事。对此，一个好用的办法是温和地不断地抛出问题，这个问题的答案只有一个字，是。人性的弱点是一本读起来感受层次很丰富的书。有人说，经历过挫折和风雨的人更能读出其中滋味。这样一本书是怎么写出来的？为什么这本书出版后大受欢迎呢？下面我们试着换一种读法，走入作者的人生故事，走进那个特殊的时代，来重新认识这本人性的弱点。打开书之前，首先映入你眼帘的是封面上一张卡耐基的照片。仔细看你会发现，他有一双大耳朵。1888年，卡耐基出生在美国密苏里州的一个农民家中，家里很穷，由于营养不良，他长得非常瘦小。从那时起，一对大耳朵就与他瘦弱的身子形成鲜明对比。卡耐基跟很多普通人家的小男孩一样，调皮捣蛋，喜欢恶作剧，有几次还差一点被退学。
由于家里比较穷，当卡耐基稍稍长大一点，就开始帮着家里干很多农活。每天早晨，他骑马进城上学，放学后便急匆匆地骑马赶回家里，挤牛奶、修剪树木、收拾残汤剩饭喂猪。不过，卡耐基一直很乐观，他的母亲就是位生性开朗、百折不挠的女性。一次河里发大水，把农场的农作物冲得不见踪影，但是母亲却十分镇静，哼唱着歌，一点点把农场重新收拾好。而且她也不介意儿子性格调皮，一直鼓励他好好读书，希望他将来做一名传教士或教员。如果我们把镜头拉远，鸟看卡耐基的少年时代，历史书中有个专有名词概括，叫镀金时代。这个词出自马克·吐温的小说，后来人们用它形容1870至1900这30年左右美国财富突飞猛进的历史。在这30多年里，数百万的移民从欧洲来到了美国，大规模劳动力加速了美国工业化进程，铁路、工厂、采矿都在飞速发展。卡耐基的少年时代是在密苏里州度过的。打开美国地图，你会看到密苏里州大致处于美国中部。这一时期，由于铁路和汽船的普及和扩张，密苏里州成为美国的十字路口，交通便利，工商业繁荣。1904年，密苏里州的圣路易斯市举办了世界博览会，同一年，圣路易斯举办了第3届现代奥运会，这也是美国第一次举办奥运会。2年后，卡耐基从中学毕业，开始在高校深造。进入高校这一年，他以童年的记忆为题参加了一次演讲比赛，并一举获奖。这次获胜成为影响他一生的关键。又过了2年，卡耐基毕业了，他的第一份工作是销售，成绩还不错。但他很快放弃了这份工作，并走出了密苏里州，开始在美国各地闯荡。他学习了表演，希望成为一名演员，但发现当小演员收入实在太少了。他想到自己从小就在演讲方面有天赋，之前做销售的经历也证明自己有凭借口才变现的能力，于是决定试着去教人演讲。这一次，卡耐基找准了赛道。就在他的事业渐渐起色的时候，一战爆发了。他在美国陆军中当了1年半的兵。这次经历丰富了他的人生体验。回国后，他继续过往的工作，并能开始将过往的文章和教学资料结集出版。但是几年后，昂扬向上的美国社会遭遇了一次重创。1929年经济危机，房地产泡沫引发连锁反应，无论是金融产业还是实体经济，统统遭到毁灭性冲击，民众对生活的信心突然跌至冰点。在这个背景下，卡耐基的一部作品问世了，这就是我们今天读的这本《人性的弱点》。他写这本书的初衷只是将它作为教材使用，但为了完成它，卡耐基下了一番苦功夫。他研究了各种心理学著作，浏览了无数杂志文章，亲身访问了总统罗斯福在内的很多成功人士。在经济危机期间，这本书的问世就像是点燃了一把火炬，重新激发了很多美国人的信心。为什么人性的弱点那么受热捧呢？卡耐基写出很多广为流传的名言，但流传最广的或许是这句：相信你成功，你就能成功。纽约时报曾评论，除了自由女神，卡耐基就是美国的象征。这句话并不是在无脑吹捧，卡耐基的个人经历其实是那时的美国以及那一代美国人的真实写照。卡耐基的家境普通，但他的出生恰好赶上美国镀金时代高潮期，他参加过一战，经历了经济大危机。不过总体而言，19世纪末20世纪初的美国正经史历无前例的高速发展，社会主基调是昂扬的，美国人的精神也是振奋的。那一代的美国人敢于试错，敢于追逐梦想，他们的人生信条是努力就会有收获。这样的社会正需要一部像《人性的弱点》这样的作品，有理念，有案例，有方法，有力量，有广为传颂的金句，为民众追逐梦想、克服困难提供助力系统和减震装置。即使到今天，《人性的弱点》仍然是一本能让人们燃起热情和希望的书，因此造就了这本书的出版奇迹。卡耐基一生出版了10多部作品，除了《人性的弱点》以外，其他作品中也有不少影响深远的理念和简洁易上手的方法，至今对我们仍有启发。而且，卡耐基在他的所有作品中都贯穿了他对人性的洞察。
例如卡耐基的另一部代表作《如何战胜忧虑：开创人生》，这部作品出版于1948年，中文世界引入后，出版商又为它加了一个书名《人性的优点》。有个好卖相是一方面，更重要的是，这本书同人性的弱点一样，一如既往地展现了作者从人性出发的种种思考。人性的优点中文版分10章，收录了卡耐基60多篇文章，笔墨虽多，却仅仅围绕一个核心课题展开：如何战胜焦虑。卡耐基并没有一上来就支招如何克服忧虑，而是先澄清了一个要点：为什么现代社会的人常常陷入焦虑？他的回答是，世界上有一半的烦恼都源于人们尚未充分了解问题就试图做出决定。这是人性的特点之一，人的本能是尽可能用更快的决策速度、更低的体力消耗来完成一件事情，最好是潜意识驱动、习惯性完成。在原始社会，这有利于节约能量与自我保护，但在现代社会中，就会导致我们还没有想清楚一件事情就匆忙启动了，或者是事情到来后，本能驱动下，我们无法平心静气地思考问题。越缺少清晰的思考，我们就会越慌，忧虑因此就产生了。那么，要想战胜忧虑，核心举措就是克服人性的不足之处，分析忧虑。卡耐基建议，当我们在工作中遇到烦恼，不妨试着问自己以下4个问题，记住一定要把它们都写出来。我忧虑的问题是什么？这个问题是怎么形成的？有什么办法可以解决这个问题？我倾向于哪种解决办法？这种办法的利弊各有什么？但总是被动等待忧虑到来，再想办法分析它、克服它，也不是办法。我们要提前改掉忧虑的坏习惯。卡耐基给出几条好用的方案。第一，用忙碌驱逐忧虑，有事可干是治疗胡思乱想症的最好方法之一。第二，放过那些无足轻重的小事。第3条很有意思，用概率来消除忧虑。当你可能对一件事情忧心忡忡前，先问问自己，这件事可能发生的概率到底有多高？如果概率并不高，就试着果断放下它；如果无法避免，请告诉自己事成定局，然后想办法克服它。第4条也很有启发，接受并允许自己忧虑，前提是要给忧虑设置止损线。我允许自己在这半小时内忧虑，但过了这半小时，我就得振作起来面对它。最后还有一条，把过去留在过去。当事情尘埃落定，那就与它做切割吧，过去无法改变，不要再做无用功了。除此以外，卡耐基还提到，养成好的生活习惯也能克服忧虑。比如，当太阳升起后，我们保持整洁的妆容和仪态，来到工位后，先整理桌子，工作时只留下跟手头问题有关系的文件，还有按照重要性的次序处理事件，能当场解决的就当场解决。事情不堆积，忧虑就会少很多。人性的优点这本书就说到这里。卡耐基不仅是深谙人性的作家，他还是一位出色的演讲教练。即使是在教授演讲，卡耐基也不会只是讲发声技巧、遣词造句、肢体语言等等。从人性出发思考，始终是卡耐基技高一筹的地方。这一点同样深刻影响了后来的演讲训练。我们以请你讲重点，卡耐基魅力演讲的艺术这本书为例。提到演讲，很多人会觉得我的思想和观点是最重要的，有了好的观点，即使没有洪亮的发声，清晰的口齿依然会吸引到观众。但卡耐基认为，比起说什么，怎么说更加重要。我们生活中经常看到一些演讲者，明明字正腔圆，表达流畅，但就是不打动人。问题就出在怎么说这一点做得不够好。卡耐基提到，演讲的本质是一种沟通，而且是保持一定距离的一对多沟通。要想让听者理解甚至赞同自己的表达，先得尊重在场听者的感受。而怎么说，就决定了你的表达是否让听者感受到尊重。从这一点出发，很多演讲技巧的逻辑就搞清楚了。比如，我们要根据听众特征来调整自己的语气。卡耐基认为，优秀的演讲应该采用绘画的语气。请注意，绘画的语气不只是语音语调问题，还跟案例的选材、表达的神态和讲述的松弛程度等等有密切关系。假设你的演讲听众是社区居民，那就要找到跟邻居聊天的亲切感，
讲讲他们关心的小区环境、家庭关系话题。如果是面对做销售的职业人演讲，就要找到一种同行的交流感，说出他们来自业务指标、市场环境、家庭生活的压力。总之，好的演讲者和坏的演讲者在讲什么方面不会有太大差别，差距就出在你的一系列讲述手段能否让听者感受到这是一次平等、自然、有趣的交流。而要想演讲时像日常交谈一样自然，必须多加练习。卡耐基提醒我们，很多练习演讲的人都容易陷入一个误区，这就是模仿别人。尽管模仿能让一些人迅速复刻一套演讲技巧，但这背离了沟通的基本原则。我们试着问自己，你更愿意听一场音乐会，还是一场演讲呢？大概率你不会选择演讲。我们现在看到的所谓的演讲，总有千篇一律的感觉，看到台上的演讲者一起范儿，有的人尴尬症就犯了。这很大程度是因为当下很多人还是习惯于以模仿法来训练自己的演讲。卡耐基认为，好的演讲一定是好的沟通，要真诚，要自然而然地说话，要把自己的个性和特色融进自己的演讲中。对此，他提到一套训练方法，我们试着想象自己在跟听众交谈，假想他们下一刻会站起来与你交流，你会怎么跟他们沟通呢？反复练习这个感觉，你的演讲质量就会逐步提升。具体举个例子，想象有人问了你一个问题，你要先清晰地重复一遍他的问题，然后像跟你最好的朋友说话那样回答他。你问我怎么知道这一点？好，我告诉你，这种交流是比较自然的，让你说话的方式更加温暖，更加个性化，而不是扭捏作态地说着场面话。时间关系，更多的演讲技巧，你可以打开书阅读卡耐基的作品。今天我们重点了解了卡耐基的代表作《人性的弱点：如何赢得友谊及影响他人》。这是一本有清晰时代烙印的书，问世于美国走出经济危机泥潭，成为世界强国的历史时期，满足了那一代美国普通人突破现状、实现梦想的普遍需求。同时，它又是一本饱经时间检验并未褪色的经典。卡耐基结合心理学、社会学理论，从人性角度出发，构建了个人成长与人际沟通这个大课题的四梁八柱，影响至今。书中提出的观点或许并不会让你大受震撼，但贴近生活、案例详实、易于上手的内容，反倒使这本书始终保持着温润亲切的色彩，几十年来影响了无数人。卡耐基在这本书的开头，对每一位希望不断进步的人说了这么一句话：读这本书，读任何与个人成长有关的书，我们要做的并不是汲取知识，而是在培养新的习惯，寻找新的生活态度。二者需要时间、坚持和在日常生活中的不断实践。因此，人性的弱点讲到这里，或许只是开了个头，下面实践的重头戏还需要你来完成。对了，卡耐基是一位演说家和作家，他的语言非常出色，即使我们看中文译文，依然能感受到他的魅力。所以，我们摘录了《人性的弱点》这本书中比较精彩的一些句段，附在了正文后，你可以选择喜欢的句子抄录在自己的笔记本上，希望在未来的每一天，卡耐基依然能给你力量。恭喜您又听完了一本书，感谢您对我们的支持和关注，请订阅早晚听书频道，点赞和分享给身边的家人和朋友，一起与书相伴，智慧人生。我们下一本书再见。